点的动作还要自己写，还要自己去宣告，还要做很多很多动作才开始撰写。撰写程式只是一小部分，其他都是在写怎么样使用者如果点了这个按钮之后呢，你还要去侦测他是不是已经点，有点的话才去做什么事。程式码大概是两三倍以上，好，难度当然也会增加到两三倍的哦。那这部分的话呢，要怎么来做？首先呢，我想等一下再来看好了。其实第一个你要开启就是我们要的那个范例档哦，所以等一下的话，请各位开启这个，我刚刚是开完成档啊，你们开范例档。开起来之后的话呢，请你看一下，这个应该是这个问题十一有没有？那怎么样增加界面呢？按右键插入哪一个呢？不是模组，是程式上面有一个表单有没有？所以它叫做表单，也就是说如果说你今天呢要制定表单的话呢，请你找到这个，它本来我们按右键有模组嘛，那模组是写程式码的位置。那如果说你要界面的话呢，请你流程一样，按右键插入制定表单，这个时候呢会出现一个叫 user phone 1，对不对？请你把这个拉大一点，那这个大小多大多小由你自己决定。第一个你要先决定它的大小，大概就好了，大概，因为这个没有标准答案。第二个各位可以看到旁边有控制项，对不对？这个控制项呢就是决定你要放什么东西，也就是你们也要看一下说在那个93页有没有，93页这上面呢总共有几个东西呢？其实啊，你要看左边有12345嘛，中间有12345，右边的话有12，所以会有12个物件，12个元件。那我们就是要把它从这边拉到这边，然后让它显示成这个样子，并且给它一个名称，它叫什么啊？它叫另，那将来我就指定给它的话呢，才会找到位置啊，才会找到位置。那这地方其实也不难啊。首先的话呢，左边这一排它叫做 label 的话就是标签，在这里，不是，更正一下，应该是 A 标签啊。所以呢，等一下怎么做呢？请你把这个有没有拖拉？以前有学过 VB 都应该知道啊。这边点一下，对不对？在这边框一个框框大小，叫借款金额，对不对？那怎么改上面名称呢？请看到。点它之后左下角会有个属性，属性里面呢，它里面会有一个叫做 caption， 这个 caption， 哦 ，caption 里旁边这边就会有一个叫 label one， 请你把它改名字，改成叫做什么呢？借款金额，所以这边的话，请你输入好，输入上去的哈。那字的大小要不要改就看你自己了。那这个我觉得字有点小，那怎么改呢？这个也要放有没有哈？把它点一下，12好了，按确定，字就变大了。字的大小的话呢，就是这个属性啊，放着这个属性。然后呢 ，caption 这两个啊，